进入夜线约见，昨天晚上呢，我们的新闻报道了一起外省市非法中介长期多次贩卖婴儿的案件。经过打拐志愿者近三个月的卧底调查，警方迅速出手。目前，犯罪嫌疑人中介苏某某以及跨省收买婴儿的冯某某等人已经落网，被贩卖的婴儿也已经被安全解救。然而，对于事件的追问却不能到此为止。今天走进演播室的嘉宾是上海市政协委员张玉霞，同时华东政法大学刑法学教授沈亮也将会在线参与我们的讨论。首先想请教一下张律师，其实我们大家最关心的是现在婴儿是被解救了，那解救之后的话，按照您日常碰到的类似于这样的案件，会对婴儿进行一个怎么样的照护呢？对于这类案件，正常一个流程的话是把他送回到他的亲生父母的身边，那这就是解救出来之后由他的法定的监护人来对他进行抚养和监护。但是如果说侵害人、犯罪嫌疑人本身就是他的法定代理人、他的父母的话，这个时候会启动一个民事的程序，也就是首先追究了这个，刚才我们也看到涉案的一些犯罪嫌疑人已经落网了，如果中间涉及到拐卖儿童有他的法定监护人的话，那刑事上先追究他们的刑事责任，同时可以同时启动一个民事程序，是撤销这个犯罪嫌疑人对这个未成年人的一个法定的监护权，然后把他由相关的近亲属，如果近亲属都不合适，居村委员会也不愿意担任或者不合适的话，那么由民政托底，也就是由福利院等民政的相关的机构来成为他新的监护人，后续如果符合条件的话，也可能进入正式正规的送养收养流程。那么张律师的回答为我们解答了孩子接下来会怎么办的一个问题。但是另外呢，有关于涉及这起案件的犯罪嫌疑人，再来请教一下沈教授。沈教授，其实我们注意到，在这起案件中涉及到了一个是中介，另外一个是去收买婴儿的这一些人。那么您觉得对于他们来说，从量刑的角度会进行怎么样的考虑？我想这个案件从现在的案情来说，首先我想有一个我个人的看法。现在大家都在说那个中介苏某，实际上按照我们中国刑法的规定来说，所谓拐卖儿童罪，我们法律表达是以出卖为目的，由拐骗、绑架、收买、贩卖、接送、中转行为之一的，就应当构成我们所讲的拐卖儿童罪。所以在这个角度来说，所谓苏某他并不是单纯的中介，严格来说他就应当构成本罪。而且按照现在我们所看的消息来说，苏某有十多次类似的行为，所以按照我们中国刑法对法定刑的规定来说，他应当是我们通常所讲的拐卖儿童三人以上这种行为。因此按照我们法律要求来说，一般的拐卖儿童行为是处5年以上10年以下有期徒刑。但是如果说具有这样八个行为之一，我刚才念的这个三人以上，它就属于我们所讲的从重处罚情节，所以法律说对这个情况，它最高是可以判处什么呢？在法定刑10年以上判处刑法，甚至可以判到无期徒刑直至死刑。我想对这一点来说，应当把它明确，这是对苏某这些人来说。那么对于收买者来说，1997年我们刑法修改以后呢，我们专门增加了一个叫收买被拐卖的儿童罪。那么像这个情况当中，收买者他们这种行为当然也是应当受到惩罚的，但是法律上对这情况，只要能够确认他们不是以再出卖为目的的，仅仅是个收买行为，应当给予刑法处罚，但是法定刑上要比我们前面所讲的拐卖行为要轻得多。一般来说像这种情况通常会被判处3年以下有期徒刑，也就是说他们都是构成犯罪，都应当受到法律我们已有规定的应有惩罚。那沈教授，另外一方我们注意到了这一次的根据相关的一些报道呢，出卖婴儿的是他自己18岁的母亲呢，对于这一方来说会有什么样的一些处罚呢？出卖自己出生的子女，这从我们刑法意义上来说，他实际上也是以典型的出卖为目的，而且他也是一种贩卖婴幼儿的行为，婴幼儿他本身没有自救的能力，所以我们中国现在刑法实践当中类似行为也会构成我们前面所讲的拐卖儿童罪，同样应当受到应有惩罚。当然可能在量刑上会做一些我们所讲的从轻啊、减轻啊这一些的考量，最终给予一个合适的处罚。
好的，沈教授，那我们继续回到演播室。其实张律师刚才沈教授已经从量刑的角度为我们进行了这样一个分析，但是其实从这起案件，包括苏某某到案之后，或者他在卧底的这样的志愿者拍摄的一些画面中，他的陈述，他说他之前有过十多次的这样的做中介，所谓中介的这样的一个行为，而且从整个的我们说卧底志愿者所拍摄到的画面记录下的这样的一些镜头来看，这是一条非常完整的黑色的产业链。那根据您的了解，这样的产业链它到底是一个什么样的运行方式呢？一般来说的话，它会有一个出卖方，然后中间还有中介、运输方，包括最后的一个收买方。而且有时候他们会通过各种形式的一个平台，有的是一对一人对人的这个连接，有的呢现在也会发布到网络上，在平台上发布一些信息。当然，他不会用很直白的一些字眼，他们会所谓的用一些暗语啊、黑话啊，包括送养、收养这样的词汇来进行这样的一个交易。整个的过程中间，我觉得首先是对于收买的这方来说，他们是有这个需求，所以就形成了网上的一个相关的利益链，因为利之所趋，中间商、居间方，他们就会去为他们寻找这样的人家。有的其实我们在个案中还碰到不少，就像本案中一样，是亲生的父母，他可能就是没有能力或者不愿意去抚养这个孩子了，所以就把孩子出售给了他人，会有这样的一个灰色的利益链的存在。您刚才也提到了有这样一个灰色的利益链，但是这条利益链是完全的不为法律所允许的，这绝对是禁止的。是因为在实践中，可能我在开庭的时候，其实我不止一次听到被告人，就犯罪嫌疑人被告人，他在法庭上说，他说这个孩子就是我生的，那我不要这个孩子，别人又要这个孩子，他说我们伤害了谁呢？我为什么不能够把他送到一个更好的家庭，给他更好的生活？有的时候我们因为如果撤销了他父母的监护权之后，其实我们要从近亲属，首先看近亲属是不是愿意继续来抚养和监护这个孩子。但是有的爷爷奶奶、外公外婆，他的近亲属就其实他的观念和这个父母是一样的，他说出来的就是我儿子或者我的女儿，他们并没有去伤害谁，他自己的孩子为什么没有这样的权利去决定他未来的人生，去把他卖给别人呢？我们拿到了一些物质上，然后对方也获得了他们想要的孩子，何乐而不为？我们没有伤害任何人，而且可能这对于这个孩子来说会给他更好的生活，他们的观念是如此的。但是从法律上而言的话，首先我们认为这个其实是违背公序良俗的，也是不为道德所容的。而且从法律上而言的话，父母对于孩子是一个强制的法定的抚养的权利，无论你是何种动机和原因，都不能够去弃养，就是遗弃这个孩子，更不能把孩子出售给他人，这都会涉嫌刑法中的遗弃罪或者是拐卖儿童罪这样的一个刑事的罪名的。那通过张律师对于具体案件的一些介绍呢，我们其实对于这样的一些情况有了一个基本的了解。那么沈教授，还想从法律的层面来咨询一下您。那么如果从立法或者说日常的法律实践的角度来说，像类似于这样的一些贩卖婴儿的案件，我们在司法实践中有碰到什么样的一些难点呢？在司法实践当中，这次案件整个处理当中最难加以认定的一个问题，就这一个问题，如何来判断他的主观方面。也就是说，行为人可能有我刚才所说的那些所谓的行为，接送啊、拐骗啊等等等等，但是他有没有出卖的目的，确实是一个很难判断的主观因素。但是我想，就像刚才张律师所说的，如果我们把实践当中各种情况、各种证据加以完善的话，实际上我们是可以看到这一点。那么也正因为如此，所以我们一直说，为什么我们刑法从原来只规定了拐卖人口类犯罪，现在我们来收买被拐卖人口犯罪，我们也追究责任，那就是法律也在逐渐的进步完善，我们的证据锁定也会更加的准确，进而会使我们的整个认定更加容易、更加方便、更加准确。当然，同时我认为也应当说一点，这个问题并不是我们通常所说的一个单纯的、仅仅的法律问题。从某种角度来说，它是应当教育我们的人们应当有个最基本观念，人是人而不是物品，物品也许可以买卖，人是不可能存在买卖的现象。这一点对人的尊重、对生命的尊重，我想可能是我们整个教育包括我们整个社会应当大力弘扬、大力提倡、大家所知，而最终将这一行为加以真正的制止、真正处罚，使我们所讲的最基本观念，人的尊重得到最高的体现和实现。
好的，沈教授，我们继续回到演播室。张律师，其实刚才沈教授的观点也非常清楚。那么对于人的生命权、人的尊严，这个捍卫他的权利是毫无疑问的。那现在问题来了，我们现在对于这样的一种黑色链条是必须要去打击的。那您觉得在日常的司法实践中，我们看到能够通过什么样的手段去打击这些链条，对于他们进行有效的管控呢？其实是对于整个链条中间的每一个环节都是有法必依，因为现在法律规定是非常明确的，但是要把它落实执行到位。首先在手段的时候，我们碰到过个别的，像一些私立医院或者个别的一些医护人员，他可能违规出具一些出生证明，这其实也为后面的这个利益链提供了一定的便利性。那么我们会认定他这个行为到底是只是违规操作，那么即便是违规操作，也是需要承担相应的治安管理处罚法的规定，要承担相应的刑事处罚的责任。那如果说他在主观上是有和后续的其他的出售方、买方是有共谋的话，那么他其实是拐卖儿童罪的一个同案犯。包括出具了之后，那么给到了中间的中介方或者运输方，包括最后出售方，那么这一条链上的这些人员，其实他们都是涉嫌的是拐卖儿童罪。那后续收买方也应当是要严格执法，对于他们收买的这个行为，同样应该追究他们的法律责任。首先这个到位，而对于中间的这个有可能依托的是一些平台，无论是线上的平台还是线下的平台，也是需要去严格的规范他们的一个责任边界，不能够因为他说我只是一个平台，我不去负责，因为现在平台是有这个监管和审核的一个职责的，他们是有这样的一个社会责任。所以我的观点是在各个的这个条线上面的每一个点要有法可依。同时其实我们未成年人保护法和民法典中其实也有相关的规定，包括预防未成年人犯罪法，对于这个未成年人包括入住酒店啊，或者去网吧啊，或者你和未成年人带出去啊，如果就医的时候其实都要出具相关的身份关系证明。我们上海有几起类似这样的案件，都是在入住酒店的时候、入住一些宾馆的时候，那拿不出相关的证明，这个时候酒店也好宾馆也好，他们就启动了一个强制报告义务，把这个疑似关系可疑的当事人，也有可能是无辜的，他们真的没有带相关证件，但是强制报告义务就是这一点交给公安机关去进行侦查，上报了之后核查下来，果然这个孩子是被拐卖来的孩子，而这样就得以解救了。所以要把相关的法律都切实地落到实际上。确实，那么正如张律师刚才所说的这样，那么只有把每一个环进行有效的管控，才能彻底的打击这条黑色的产业链。那沈教授，其实我们在很多的观点中也看到，很多网友都在说没有买卖就没有伤害，那么特别是对于买卖双方他们的一个罪责，是不是能够说提到了一个观点，叫做买家和卖家的一个处罚力度应该同样的，对于这样的一个观点您怎么看呢？我想首先我非常理解这种观点，但是呢从法律层面来说，毕竟犯罪与犯罪之间是有区别的，正像我前面讲到，收买和拐卖它的最大区别就是有没有出卖为目的，所以在这样一个所谓我们所讲的主观恶性的犯罪目的的存在与否上，当然两类行为都是应当加以有效的区别，也就是说我们应当打击，但是应当区别对待，只有准确的区别对待，严肃的打击了，我想才能够使我们的法律得到最好的效果，这一点我们必须是加以关注的。好的，那张律师最后其实我们还一直想关注的就是，那到底对于现在的家庭来说，该怎么去树立这样一种正确的家庭观念和生育观念呢？其实首先是要提高一个法治观念，知道这个孩子是不能买卖的，它不是一个私产，不是一个个人所有物。那同时呢，也希望各个平台能够去进行相关的监管，包括现在我们所谓的一些暗语黑话，像收养啊、送养啊，不要认为个人可以去做这个事情，这些都应该纳入这个敏感词库。那对于这些敏感的词库中间的字节，更多的去进行一个审核。对于一个家庭来说，我们说家庭教育促进法也明确规定了，父母是孩子的第一责任人，所以这是一个强制义务。不是你高兴养就养，不高兴我就可以送给别人养，这是法律所禁止的。好的，也非常感谢张律师以及沈教授在线参与我们的讨论。贩卖婴儿的非法交易背后呢，是各个涉事的家庭、犯罪集团以及社会观念共同构成的复杂的症结。要彻底打击这一类的黑色产业链，还需要我们公众警觉起来，提高对这一类犯罪的认知，不当买家，抵制卖家，从源头来根绝类似的罪行和悲剧。这里是正在直播的新闻夜线，广告之后，新闻继续。